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看看小苹果今天给大家带什么啦？哇，相信很多小朋友们都认识吧？这是愤怒的小鸟，还有我们的小猪猪，愤怒的小鸟，小猪猪的愤怒的小鸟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小苹果教你呀，用小糖果去打我们的小猪猪，还有愤怒的小鸟，好不好？那现在我们的小朋友看好了，这些呢都是这愤怒的小鸟，还有我们的小猪猪，看到没有？那现在呢，小苹果呀，就教你们如何去打我们的小猪猪，还有愤怒的小鸟，好不好？首先呢，我们要拿这个弹弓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小朋友们一定都认识吧？平时是不是也很喜欢玩呢？看到没有？我们这个，这个愤怒的小鸟它跑掉了。这个小鸟不听话。这个黑色的看到没有？我们把这个黑色的给它带上。首先，小朋友们看清楚了吗？这里有一个洞，看到没有？把它上在上面，绕进去。小朋友们看清楚了吗？没有看清楚的小朋友再看一下，我再教你们一下。把这个套在上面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一个洞，然后我们把它套上去。小朋友们看到了吗？好，现在把这一个也套上去。这一个呢，这边这个呢断掉了，我们把它系起来。绕在上面，然后系一下。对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看看小苹果今天给大家带什么啦？哇，相信很多小朋友们都认识吧？这是愤怒的小鸟，还有我们的小猪猪，愤怒的小鸟，小猪猪的愤怒的小鸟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小苹果教你呀，用小糖果去打我们的小猪猪，还有愤怒的小鸟，好不好？那现在我们的小朋友看好了，这些呢都是这愤怒的小鸟，还有我们的小猪猪，看到没有？那现在呢，小苹果呀，就教你们如何去打我们的小猪猪，还有愤怒的小鸟，好不好？首先呢，我们要拿这个弹弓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小朋友们一定都认识吧？平时是不是也很喜欢玩呢？看到没有？我们这个，这个愤怒的小鸟它跑掉了。这个小鸟不听话。这个黑色的看到没有？我们把这个黑色的给它带上。首先，小朋友们看清楚了吗？这里有一个洞，看到没有？把它上在上面，绕进去。小朋友们看清楚了吗？没有看清楚的小朋友再看一下，我再教你们一下。把这个套在上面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一个洞，然后我们把它套上去。小朋友们看到了吗？好，现在把这一个也套上去。
哎呦，这一个呢，这边这个呢断掉了，我们把它系起来，哎，绕在上面，然后系一下，对，